今天才知道，原来打火机还有一个隐藏的功能，在它上面呢，绑一条铜线就能变成是一个电烙铁。无论是在家焊一个这样的线头，或者是修一个 LED 灯，用它来焊接上面的灯珠，都是非常的好用的，也非常的方便。如果呢买一个这样的电烙铁，一年呢也用不了2次，感觉还是非常不划算的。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，用一个打火机加个铜线就能制作成一个电烙铁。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，首先呢找一条硬铜线，如果没有硬铜线呢，找个就是硬铜丝也是可以的。首先呢把这个线呢给它先对折一下，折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接下来呢对比一下，在这个位置用刀片把这个线给它剥掉外皮，然后呢再找一把螺丝刀，把这个铜线呢在螺丝刀这个上面呢给它缠绕一下，缠绕个大概就是3、4圈就可以了。好，缠成这样以后，然后把它拿下来，然后呢再用钳子给它修整一下，从这边窝一下，这头呢也窝一下，窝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在这个上面这部分呢，给它先剪一个斜尖出来。好，就这样就行了。然后把它绑在打火机上面，缠上胶带，给它固定一下。这样对折过来以后呢，就防止这个铜丝它打圈来回转。这样是双的情况下呢，这样就很牢固了。看一下 ，OK， 我们看一下，就这么简单。一个电烙铁就做好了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化锡的效果怎么样。先弄点焊锡来测试一下，无论是这种打火机或者是防风打火机都是可以的。先加热，让这个孔呢对准这个火焰这个位置，然后加热，看很轻松的就化锡了，是吧？效果很不错。然后呢，接下来焊个线头来测试一下。焊之前呢，先给它加热，等温度上来了以后，就开始往上面焊。温度已经上来了，然后呢，焊就可以了，就这样。我们看，很轻松的就把这个线焊上去了，非常的方便使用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效果怎么样，还是很不错的，是吧？然后呢，用它也可以就是焊这样的小灯珠也是可以的。再来测试一个小灯珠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先把这个灯固定一下，然后呢，首先第一步呢，先给烙铁上面来点焊锡，热了以后，这样呢就可以往上焊了。好，我们看，没问题是吧？很轻松的就焊好了。所以说，这个在生活当中使用是非常的方便。